Hello， 大家好，我是 ACY 希望国际的 Lucas， 欢迎您收看今日市场行情分析。本视频是仅对市场行情做以分析，并未将你的个人目标和财务状况考虑在内。在上个交易日1月18日，北京时间周四凌晨，美联储主席耶伦在旧金山发表了讲话，结果措辞偏向鹰派，并且当日美国数据较为亮丽，给予美元指数提供了支撑。那目前美元指数上方上行至101.5关口，未来若能站稳此位置，美元指数则有望再创多年的新高。那受此影响，我们可以看到现货黄金一度跌破3日的低点至1201.92，1200的整数关口已经岌岌可危。那此前美国12月工业产出月率也录得了2年来最大的增幅，帮助美元强势反弹，金价则遭遇了空头反扑。那从具体公布的经济数据中可以看出，美国12月未计调 CPI 年率上升2.1%，符合预期，并且高于前值的1.7%。而美国12月计调后 CPI 月率上升0.3%，升幅与预期持平，但高于前值的0.2%。那美国12月 CPI 因家庭汽油和租金支出增加，美国12月 CPI 同比增长已经达到了2014年6月以来的最大水平。表明通胀的压力依然没有见底，经济走强同时就业市场也在收紧，加上此前特朗普的财政刺激计划，物价压力可能会持续上升。那 ACY 希望国际认为，从美联储主席耶伦的讲话中不难看出，美联储目前已经接近达成双重目标。从最新的经济指标可以看出，通胀目前低于2%，就业市场仍有更多改善的空间。耶伦与多数同僚都预计在2017年将会有多次加息，而在下次加息的时间将会取决于未来几个月经济数据的形势，这也使得未来基本面数据变得尤为重要。但是耶伦也指出，加息预期将会随着经济前景的改变而改变。美国12月加息反映出对美国经济继续改善的信心，同时美国薪资增长持续缓慢，当前金融稳定所面临的风险较为温和，美联储的预期是循序渐进的加息，预计美元走强对出口的拖累将会持续。那总体来看，应对通胀和就业状况较为满意，经济增长的动能持续增强，耶伦对于2017年加息的前景保持着乐观的态度，尤其是当日 CPI 数据和工业产出月率都给了耶伦提供了信心。那美元可能在未来会进一步走强，金价后市可能会重启跌势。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技术面上。那从日线趋势图中可以看出，现货黄金在上个交易日收出了一根大阴线，显示出短期内所爆发出的强下落动能。那日线图上，金价已经形成了一个 V 型的底部。从布林带来看，日线布林带三线平行向上，已然形成了短线上涨的趋势。但是在未来，金价若能延续此涨势，需要突破1247一带的阻力压制作用。那一旦下破1200这一整数关口，下方的空间可能会被重新打开。目前建议投资者先以耐心等待为主，特朗普的就职演说可能会成为近期金价主要的指引方向。上方可关注1247的阻力关口，下方需重点留意1200的支撑情况。好，后市中建议投资者重点关注本周重中之重特�朗普的就职演说。在本周六1月21日北京时间1:00，美国将正式举行总统就职仪式，后任总统特朗普将进行宣誓，表示他将忠诚地执行美国总统职务，随后还将举行就职午餐会、庆祝总统就职游行以及总统就职舞会。那届时特朗普有关经济政策的言论势必将会对整个会市造成巨大的影响，建议投资者重点关注。好，非常感谢大家观看今日市场行情分析，如有疑问，欢迎通过以下方式联系我们，谢谢。